来到生坑吃霸王蛮豆腐，维持还是满满料的，很少了。生蚝豆腐羹吗？咬的时候小口一点，会被烫伤。切开来还是很 juicy， 看每个都有自己的口味，它的鲜味一直跑出来。第一间开豆腐边的，大的洗澡盆煮的，红烧豆腐。烧豆腐。老神探店，躲不过我考验。今天来到生坑，生坑呢最著名的就是豆腐，然后他们早期呢盐卤呢就是用柴烧的，所以他们豆腐呢会有淡淡的柴香，是用石膏的，对，这边的豆腐才会那么有名，哇，厉害了，所以我们来吃吃看，吃霸王们豆腐。哎呦，通常都是我在吃别人，吃这里别人做的豆腐，是，对不对？那么呢？所以早期这边的这个豆腐的部分呢，是什么口味呢？红烧豆腐。红烧豆腐。麻辣臭豆腐一盛行之后呢，哇，味道太香了，所以整条街都有味道。所以我们今天莫忘初衷，我们也要吃其他的豆腐。你就带我去吧。好，好吧，走，第一家。金大鼎串烧香豆腐，它的选择有两种泡菜，一个辣味，一个原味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其实有分很多号码，比如第一号呢，就是有加花生粉，然后有加香菜，然后泡菜，然后二号呢就，哎，请看 VCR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对，并没有辣味。它的泡菜是高丽菜干。咬的时候小口一点，会被烫伤。里面的汤汁哦，炸开了，咬着火面处那个汤汁。早期这一家是在这个转角的前面这边，因为每次假日排到信使，啊，没那么大，没那么夸张。他现在移到里面来，就里面这边排。而且它不是臭豆腐哦，对不对？它不是属于臭豆腐挂的，它是板豆腐那一种。但是它不是像外面吃到那种板豆腐啊，就是豆烧味很重，它是香气。豆子的拿捏比例没有很好的话，那个豆子味道就很重。那有的还会有一个臭扑鼻臭扑鼻。大家以为为什么？你们摄影师是拿那个200或600在打鸟那一种很远吗？没有，其实我们就这么近而已。对，我们这么近，看我们都可以牵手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花生粉、香菜、泡菜，这个都是必备的。它的泡菜不是一般的泡菜，对，所以它的咬劲更好，脆度更好。我们父子俩就来走一个臭豆腐之旅。这是一个151素食，它叫做庙口，因为旁边刚好就是土地公庙。哎，感恩，这吃素的朋友也有福了。对，151，为什么叫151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老板，151的店的号码就是151。哦，我们来试试看看。来来来来，炸豆腐。都吃麻辣比较多，好细致，我吃过的豆腐里面最细致、最嫩的，而且汤汁最多，而且都有淡淡的香气。他讲臭豆腐其实没有到很臭，你是说很喜欢那种很臭的臭豆腐那种人，你来这边觉得说，这个臭豆腐好像就是初级版的，但是你可以去买生的臭豆腐，然后给它再放冰箱个10天，哇，更臭哦，冰箱更臭。那就算是没有加蒜，我也觉得很好吃。我很爱吃那种炸臭豆腐，它的酱本身有一点甜甜的鲜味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这种很嫩的豆腐还有怎么形容，你知道吗？像芙蓉豆腐。接下来就是这个麻辣臭豆腐，要跟你讲说它是素食，你也不知道啊。对。不过加九层塔就猜得出来了。哦，香哦，冰爽淡雅，麻麻的，香香的，辣辣的。它这个香气很重，占大多数。它就是吃起来会有一个回香的韵在。它必须要卤到像这样有孔洞。好，你看这个汤汁，这样一挤就有了。你看，对，有没有？哇，这就有汤汁了，都是大的臭豆腐，真的，大块，每一个都很大块，一般都是小块的。哦，会烫到。吃素的朋友可以来这边，给你多一个选择。我们去吃荤的吧。是。然后这一家是第一家在这个深坑老街开。
开的麻辣臭豆腐，它是算麻辣臭豆腐的创始店。是的，对。然后听说早期的部分呢，就是一大锅，然后豆腐烧的这样子，有点那种炭香味，这样恰旁恰旁恰旁这样子得名的。高渣厨甲高渣菜，金阿里被夹上。台语好烂。给你五黄金豆腐卷，这套煎，是不是？嗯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以前常吃的这个腐皮海鲜卷，就把那个豆腐啊，把它抓在里面。虽然是有一点回软，但是还是有它的脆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那豆腐就是水。对，你看它的馅料是水水的，就是有豆腐的那个水分。所以这个出来就马上吃。对，然后它里面有香菜末，哦，吃起来很香。蛋酥鹅啊，豆腐羹。这有点像那个算大卤面的那一种，哎，不像，它比较像我们那个传统的那个羹汤，什锦羹汤啊。以前传统羹汤这么多料，很多料，拜托，这么多种料。这样你看，一碗满满的就是豆腐料头跟这些海鲜料头，还有柴鱼片，哇，很香哎。吃个豆腐，真的你就觉得好像在吃大餐一样。不是我饿了哦，是真的蛮好吃的哦。清蒸臭豆腐。这个孔洞变大，就是它吸汤汁，你看有没有？它才能把这汤汁吸进来。这个汤，以清蒸来讲呢，咸鲜，九里龙味道是有到这个豆腐里面跟汤汁里面，那包括这个虾米哦的那个鲜度，然后再就是肉末的这个浓度，哦，所以完全在这个汤汁里面，难怪这汤头那么鲜美。对，不过它如果是一样用酱子的话，它们慢慢煮慢慢煮，我觉得会更好吃。这个主菜就是麻辣肥肠鸭血臭豆腐，招牌招牌。我先来了，你俩自己来了好不好？没人说我又要害你，害你吃那么辣，小朋友才怕辣，辣。干嘛？干哪里啊？麻辣的油脂都已经渗到这豆腐里面，哦，更软，哎，难怪真的他要这边滚。这种天气冷冷的吃，真爽。原本你点了一堆豆腐啊，我想说哦，应该会很腻，可不会。你看每个都有自己的口味，然后它这个也不无聊，每个都它的循序渐进的辣啊，循序渐进的味道啊，真的不一样。那就搭一个大肠头。大肠头又有这个猪油的油脂感，这锅里面的灵魂小鱼干，必须要在里面边煮，它的鲜味一直跑出来。我们以前呢，你也知道，我们这就是野兽派的，哇，来就是点鸡肉。对，老实说，我如果这样点一餐豆腐，我那两个儿子就说：“爸，你今天是吃素是不是？”有肉末，有肉末，是不是？又要 complain， 下一家是在地人推荐，我们去吃看看。像这个老板啊，以前那个在那个庙口前面啊，就是弄那种板斗这样子。吉顺庙前面啊，然后他们有做这个豆腐羹，是用那个大的洗澡盆煮的。藻味，古藻味，我听到古藻味我就有点受不了了。我再加点乌醋，是不是很像酸辣汤啊？哦。所以早期豆腐羹都这么多料的吗？以前我们在板斗的时候，包括小吃像这种店，满满都是料。你现在要找这种维持还是满满料的很少了，生蚝豆腐羹吗？这跟豆腐比起来，你看好比豆腐大块。哦，滑口豆腐羹。以前我们在拍摄啊，越吃越饱，来深坑越吃越饿，是为什么？就吃豆腐吗？没有啦，我觉得他们有一些料理啊，就是可以让你开胃，然后有一些又很有饱腹感。这个羹汤好开胃，这羹汤真的好开胃。这是蒜香豆腐吗？他说不是不是，他们早期的红烧豆腐就是这样子，会有带蒜头的这个香气。很香哎。哎，它上面有一层油脂是什么？这个就是他们的红烧酱，就是没有那么浓重，煮完再去泡，所以你看它这个蓬松感跟吸这个汤汁的 Q 度就好。这个完全你看都是孔洞，就是温度掌控都是烧得很好。对。那整个网友一直在推，说整个深坑里面就是这一家的麻辣臭豆腐最厉害，它就是很低调的用盘子装，每一家都是拿一个那种炉子，有没有？啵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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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啵。你刚走过来又忘记了。对，都想说你副要想睡觉是不是？开始有点饱困了。年轻人就抹动跑。哦，
真実はいつも一つ。我了解为什么他们吃完之后觉得这家非常厉害，很多的细节在这个里面，譬如像卤的功夫，包括整个香气完全入味到里面。它就算是没有汤盖住了，你切开来还是很 juicy 耶。它用发亮的葱去把它煸香，一般的这种麻辣可能会有一点油腻感，它完全就是舒服的那种层次，叠上来，循序渐进这样子。哦，这不错哎，放这个凉也好吃哎。好，这个是他们的招牌，先试一下他们的汤。一开始以为它是那种呛辣型的，其实不会，它是麻麻的那种香气。它薄到、你要找妈妈？不是啦，大肠的是带一点脆口度，酱干味啊，酱干味比较足够的那种。应该吃完了吧？啊，我们可以吃甜点了。好，豆腐还有甜点？对，等下我们去下一家吃个甜点，好不好？耶、yeah。最美的飨宴就是到最后的时候，就是来一个甜品，来一个老街头、全台第一间，第一间开豆腐冰的，对，没有，有炭烧味、哎呦，真的啊，真的有炭，你闻闻看，你闻不到了，谁烤？很奇怪，嘴巴一抿。然后那个豆腐的香气跟那个炭烧味很重，炭烧味你就觉得想要把它，有看到？要穿防寒大衣，有看到？年轻人怕什么冷？是不是？你就整只把它吃掉吧。然后人家说啊，深坑老街都是臭豆腐，就炒了呗，真的没炒。对，因为你家皮皮皮有啊，你就习惯了。成蛋分析的阶段，像我们第一间吃的这个炭烧豆腐，哇。它其实以前以为会就是臭豆腐啊，但它不是，它竟然是用板豆腐，而且它的那个水分非常足够，一五一的这个素食的这个豆腐啊，像以前啊会觉得说哦素食都会有一种素味，但是它不会，它就是有那个中药材的香气啊，像我们一开始的那个勾扎厨啊，它就比较适合很多人嘛，因为它有很多的合菜可以吃，比较方便。对，下一个呢就是王水城豆腐入味程度意想不到，超级 juicy。哦，一咬下去爆浆啊！如果来深坑呢，你要吃遍所有豆腐，哇，你应该要吃个三天三夜。好了好了，老屋料理神探店，好，要干嘛？要忘记了。三天三夜。老屋料理神探店，躲不过我的考验。哦，你们有什么神店？底下留言，记得分享给我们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呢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叮当叮当。我从头到尾都在讲啊，伤到脑。